们看 A 至35页的6第6大题的第1小题，他说程式中要使用 datetime 模组中 datetime 函数，在设定 dt 为替代名词，在导入时应该使用哪一个程式码片段那这个部分基本上就是看7至22页跟7至23页这边有提到就是说 import 模组名称这单独就7至22页上面这个大家可以把它画起来。那另外就是说下面的地方它如果确认只使用模组内的某个函数，你可以用 from 模组名称 import 函数名称那7至23这边提到就是说你如果说要 import 要模组名称，然后要给一个模组的别名，因为通常有些时候模组名称会比较长为了方便写程式起见，那你可以取一个别名，所以 import 模组名称模组别名那你在下面23页下面的地方，7至23页下面的地方，你还可以看到，除了模组以外，还可以设定那个别名以外，模组中的函数也能设定别名。这个就是我们刚好这一题是要用到的部分所以是 from 模组名称 import 函数名称 as 函数别名。好，那我们回过头来看 A 至35页第1题，所以就是 from datetime， 第一个 datetime 是模组 import datetime 这个是函数，而 dt 是它的函数的替代名称，所以应该是选哪一个？选 B这一题是 B 的答案。